第39课列表框 LIST BOX 控件。今天我们讲的这个控件的名称为列表框控件，它的一个主要的功能就是显示一个项目列表。这个列表中呢有很多选项，各个选项的内容我们可以自由的设定，然后用户可以在这个项目列表中进行项目的选择。这种形式的控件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列表框控件。我们看，默认情况下它位于这个位置 LIST BOX， 我们可以双击添加一个列表框控件到当前的窗体上，然后呢更改一下它的尺寸，调整到一个适中的位置。我们会发现列表框控件是一个方方正正的控件，将来这个控件内部我们可以添加多个选项，每一个选项占有一行，比如这是一个选项，这是一个选项，这是一个选项，然后以此类推，有多个选项。我们可以在这些选项间进行选择，如果这些选项超出了列表框空间的范围，那么在右半部分将出现一个滚动条，我们通过滚动条就可以在多个选项间进行滚动选择。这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列表框控件。针对于这个控件，我们需要先介绍它的方法，因为这样介绍的话显得有些通俗。首先我们看列表框控件的第一个方法 ADDITEM 方法。这一个方法的功能就是向列表框控件中添加一个项目，执行一次方法就添加一个项目。当然，如果你希望将来列表框控件内由十个选项组成，那么呢，你可以执行十次这一个方法。下边呢，是它的语法。首先是对象的名称objective 点，后边是方法的名称，再后边是空格，再后边是 item 这样一个参数。我们在这个位置是要填写要添加的项目的名称，需要注意这一个参数的数据类型应该为字符串类型。下面呢，我们根据这种方法，这种语法形式来看一下这个方法的使用。我们添加一个按钮，当点击按钮的时候，执行这一个列表框控件的 ADDITEM 方法。执行的代码是，首先，列表框控件的名称为LIST1， 当然你也可以为列表框控件设置一个其他的名称，在这里是 LIST1， 这是列表框控件的名称，也就是对象的名称。点后边是方法的名称 ADDITEM， 空格，在后边是一个字符串，字符串的内容为我们要添加的项目，比如我们添加的项目为小红。下边呢，运行程序，我们看当前列表框控件中没有任何的项目，当点击按钮执行这个列表框控件的这个方法后，将把小红
这一个选项添加进列表框空间内部。当然，如果我们执行多个方法，小红、小李、小刚运行程序，点击按钮后依次执行列表框空间的方法，但是它们的参数不同，第一次先添加一个项目小红，第二次执行后添加一个项目小李，第三次执行后添加一个项目小刚。运行小红、小李、小刚。当然，你也可以通过这种形式添加更多的项目。总之，通过列表框空间的这个方法，我们可以轻松地向列表框空间中添加一个项目，以供用户从中选择。这是第一个。需要注意的是，当我们添加项目后，每一个项目都将有一个索引值，其中第一个排在第一位上的项目的索引值为0，第二个为1，第三个为2，以此类推。也就是说，列表框空间内项目的索引值是由0开始向下依次排列，0,1,2,3,4,5,6,7,8 等等等等。在有的时候，我们可能由于某种需要，我们需要从列表框空间中清除某一个项目，那么在这种时候，我们就要用到 REMOVEITEM 这个方法。这是它的语法，首先是对象的名称点，后边是方法的名称 REMOVEITEM， 空格后边是一个称之为 INDEX 的参数，这个参数的位置我们要添的就是要清除的那个项目的索引号。比如我们看一下，执行完这三个语句，我们将添加三个项目到列表框空间中，其中它的索引号为0，它的为1，它的为2。下边呢，我们再添加一个按钮。当点击这个按钮后，将删除索引号为1的那个项目，我们就可以这样编写 LIST1， 然后呢 REMOVEITEM 索引号为1。也就是执行这一段语句的功能是删除索引号为1的那个项目在列表框空间中。运行，首先点击第一个按钮，添加这些项目。我们当前会发现，它的索引号为0，它的索引号为1，它的索引号为2。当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后，将执行 LIST1 这个对象的这个方法，给的参数1是1，所以删除的项目为索引号为1的那个项目，在这里我们会发现是小李。我们点击一下，小李这个项目被删除。需要大家注意的是，无论我们对列表框进行如何的操作，每更新一次，那么它里边各个项目的索引号将自动的更新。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小红的索引号依然是0，而小刚这个选项的索引号更新为了1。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列表框空间中各个项目的索引号将跟随列表框的更新而更新。下边呢，我们再点击一下这个按钮，执行这一段 语句，那么呢，删除索引号为1，也就是小刚这一个
项目，我们看一下。如果再点的话，由于没有索引号为一的这个项目了，所以呢程序会产生问题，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需要注意的第一点是这个方法的使用，后边跟的参数是你要删除的那个项目的索引号。第二个要知道的是，列表框每更新一次，那么呢里边各个项目的索引号将跟随更新，索引号由上到下由0依次类推，0,1,2,3,4,5 等等等等。这是这一个方法，通过这一个方法我们可以删除列表框空间中任意的一个项目。我们看第三个方法，有的时候我们可能顾及一个个的删除有些繁琐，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方法依次性的清除列表框空间中的所有项目。这是它的语法，对象的名称点方法的名称，我们看一下点 CLEAR 运行。先点击第一个按钮，向列表框中添加一些项目，点击第二个按钮，执行调用列表框空间的 CLEAR 这个方法。CLEAR 这个方法，这样呢清空里边的所有项目。这是我们首先介绍的三个方法，这三个方法如果灵活运用的话，那么呢大家很容易实现对列表框内任意项目的添加删除等操作。我们看列表框控件的属性，在讲这个属性前需要大家注意，就像我刚才所说的，列表框里边的内容将会随着列表框项目的更新而自动的更新，这是前提，特别是索引号，每删除添加一个项目，里边的索引号将进行重新的排列。然后呢，下边我们看属性，当向列表框控件中添加一些项目的时候，那么这些属性将会自动的更新各个属性的值。首先我们看第一个属性 LISTCOUNT， 这一个属性是一个只读的属性，也就是说我们只能从这个属性中获取值，而不能为这个属性赋予值。那么它获取到的值是什么呢？是控件列表部分项目的个数。我们看一下，弹出一个消息框，消息框的内容为 LIST1 这一个列表框控件的 LISTCOUNT 这个属性的值。下边运行，点击第一个按钮，向列表框控件内添加三个项目，点击第二个按钮，执行这一段语句，获取到的值是3，也就是说这个3代表列表框控件中当前含有三个项目。这一个属性呢好理解，我们看下面这个属性，这一个属性有些特殊，在前面我们讲过的各个控件属性中，我们会发现每一个属性都是一种普通的数据类型，要不是字符串型，要不是整数型，要不是逻辑型等等。但是在这里这个 LIST 属性它是一个字符串数组。什么是数组，我们以前学过，当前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属性。通过这个属性我们可以返回并且还可以设置控件的列表部分的项目的名称。下边我们看一下，首先是返回，也就是获取。我们知道
它的 LIST 这个属性是一个数组，那么数组后边圆括号中放的是什么呢？应该是你要获取到的那个项目的索引号，比如为0的话，下边运行。首先点击第一个按钮，添加三个项目。我们知道它的索引号为0，它的为1，它的为2。当点击这个按钮后，我们获取到的是索引号为0的这个项目的字符串小红。如果这里边是1，也就是数组 LIST1， 那么它将代表列表框控件 LIST1 中的索引号为1的这个项目的名称，我们看一下，为小李。当然如果为2的话，那么将是索引号为2的那个项目的名称，也就是小刚。这是我们介绍的第一点，返回。当然这个值呢可能会更大，这呢需要咱们在列表框空间中添加更多的项目。同时需要注意，通过它的这个属性，我们还可以进行设置，比如我们赋予列表框空间 LIST1 的 LIST 属性的第二个元素赋予一个新的值为 ABC， 这样写的含义就是赋予索引号为2，也就是这一个项目的名称为一个新的名称 ABC。 当然这如果是1的话，将赋予索引号为1的这个项目的名称为一个新的名称 ABC。 我们会发现通过这个属性，通过这个是字符串数组类型的这个 LIST 属性，我们可以灵活的获取设置控件中列表中的任意项目的名称。这是我们介绍的第二个属性。我们看第三个属性 LIST INDEX 属性。这一个属性是一个整数值，这个属性就像我刚才所讲的，当然其他属性也在内，它们将跟随列表框内的内容的更新而自动的更新，它代表列表框空间中项目的个数，它代表列表框空间中各个项目的名称，而它代表当前用户选择的项目的索引号。当然我们可以利用它返回并且设置当前选择项目中哪一个项目被选择。如果我们没有选择任何的项目，那么它返回的值为负一。需要注意这个属性在我们进行界面设计的时候它是不能进行设置的。下边呢我们看一下，我们先说设置，比如我们当点击第二个按钮后，希望设置索引号为0的这一个项目被选择，我们就可以这样写，赋予这个属性的值为0，运行。点击第一个，我们会发现各个项目被添加进去。当点击按钮2的时候，索引号为0的这个项目被选择。看，如果为1，那么索引号为1的这个项目被选择。如果为负一，我们看一下，比如当前我们选择了索引号为1的这个项目，当点击这个按钮后，我们在列表框内选择的任何选项
将处于非选择状态，也就是说，负一代表我们没有选择列表框内的任何选项。这是设置，我们看返回。当点选第一个项目的时候，它返回的值为第一个项目的索引号0。当点选第三个项目的时候，它返回的是第三个项目的索引号2。如果它返回的是-1，那么证明我们没有选择任何选项。我们会发现，这些属性显得尤为重要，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些属性的值将跟随列表框的内容选项选择的更新而更新。大家呢可以反复的自己实验一下。这是我们今天讲的内容，列表框控件 ,over。